苏兄，我和令尊大人说好了，今年除夕祭坟组织后，你和他一块守岁。多谢苏兄。 一定是个好天。你说何敬忠的病全好了，又忙着替誉王办事了？是。这前些天还卧床不起呢，这些日子又突然精神百倍起来了。每年吏部到了年终，就成了誉王的一个钱袋子。在这么短的时间里，他找不到合适的人顶替何敬忠，或许无奈之下。 会让刑部在何文兴的身上用了什么办法？能有什么办法？难不成放个假的进去，把真的何文兴给换出来不成？刑部还真敢这么干啊！何敬忠不会无缘无故的病愈，你去替我查一下。 如果齐敏真的走了下策，这两位尚书大人就用不着我费心了。只要把消息透露给谢玉，东宫自然会替我们去料理之后的事情。刚赢了朝堂辩论，誉王还正得意呢，没想到被谢玉用一个何文心斩断了两条臂膀。 可真够他疼的。这个年誉王是过不好了。年后两部尚书补缺的场面，一定会更加热闹的。可这样一来，东宫的气势，不是大大的压倒了誉王吗？其实太子手里最得意的，也无非就是个谢玉。兄长，是准备对付谢玉了。 早就准备好了。拜年。好，拿着吧。飞流今年要乖哦。嗯。来。 我敬大家一杯百叶酒，祝大家远离疾疫，平安喜乐。谢谢宋主。哎呀，燕大夫，燕大夫，苏某给您拜年了。燕大夫，今天可是过年呀，您就不能赏个笑脸吗？ 哎，你呀，你呀，就知道说别人。今年最应该乖一点的是你自己。是，今年我什么都听您的，您说什么就是什么，行了吧？嗯，这还差不多。吃饺子了。哦，哎，吃饺子了。来，我来。嗯。哦，哎呀。 来，好嘞，吉婶，过年好。好，谢过宗主。几块吧。燕大夫，来。嗯，啊，好。嗯，真好吃。靠。 慢点，好吃吧？过来，来。
怎么一大早就过来了？景睿呢？玉静，我们是平辈的朋友，这可不是拜年的礼数啊。苏兄当之此礼，不是为了拜年。怎么了？昨夜父亲与我一同守岁，他把什么都告诉我了。父亲这些年虽一直忽视我，而我身为人子。 不能体察他的苦楚，只怕也谈不上一个孝子。你们父子终于可以坦诚互谅，这是好事。苏兄救我严氏一族，此恩此情，玉晋定当谨记。哎，此话言重了。最近朝局多变，动荡的太过厉害，我只是不想再生枝节。 另添变数罢了。不管苏兄怎么说，我相信这里面是有情意在的。说实话，家父直到现在也不后悔他所谋划的这个行动。但是他仍然感激你阻止了他。这话听起来矛盾，但我想苏兄，你明白其中的意思。是啊。 人心往往就是这般复杂，并不是简单的只有是非黑白，可以一分为二。无论怎样，严府的平静算是保下来了，我只要谨记苏兄的恩情，至于更深层次的原因，又与我何干呢？易经，你真是聪明透彻。朝局难测。 我们大家的命运又会如何，都难以预料。但是唯有把握，此心而已。这句话说得好，值得我敬你一杯。哎，你正在生病呢，咱们就以茶代酒，我敬苏兄一杯。 又去晋王府摘梅花了？嗯，嗯，一会儿吃过早饭，我带你去穆王府，那儿的花更好看。嗯，别说是我教的啊。啊？什么？哦，郡主，穆王爷。 苏先生，抱歉，让您在外久等了。啊，没关系，就那么一小会儿。大过年的，反正也很清闲。先生，请。好。我听说穆王爷爱吃永芳斋的点心，特地让人备了一些过来。肥流。 这地方，飞流觉着新鲜，让他到处玩玩，不碍事吧？嗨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随便他玩好了。飞流小不了我两岁，但武功是真不错。现在知道羡慕人家了，让你练功的时候就知道偷懒。哎呀，我那不是偷懒，姐，我就是学得慢。有道是勤能补拙，知道你的资质差呢，就更该努力才是。有外人在，差不多得了。郡主现在真是有长姐风范。 先生，请。如今南境局势平稳，穆王爷不用上阵杀敌，武学暂时搁一搁倒也无妨。但是兵法策略、翻领治理之法，必须要严加修习。苏先生说的，听见没有？听见啦，意思就是呢，以前我姐的教训我得听，现在苏先生的教训我也得听。嗯，只要是为你好的，都得听着。啊。
今年是穆王爷袭爵的第一个年关，一定忙坏了吧？哎，可不是嘛。往年吧，倒觉得没什么，现如今自己上手了，才知道姐姐辛苦。你能体谅就好，我就担心你不够稳重，总是一副长不大的样子。来，郡主不必多虑，穆王爷只是缺少历练，将门之风还是有的。趁着现在时局安稳，将一些藩物渐渐地交接给他，假以时日，一定可以成为一代英皇。哎，姐，你看苏先生都这么说，你就放心吧。郡主，出什么事了？回郡主，刚刚传来消息，昨天晚上在宫城边上发生了命案。命案？昨夜？昨天是大年夜，能有什么命案？陛下昨夜按惯例分赐年菜给各个重臣府地，共派出12队，最后只有11队按时返回。禁军和巡防营查了一夜，才在宫城外不远处找到那一对7人的尸体。尸体？这些禁军皆是精锐，也都殊死拼斗过，最后被人全灭，可见定是高手所为。现场是否有留下什么可以追查的证据？我先不要问这些细节。蒙大统领怎么样？廷杖20？是，还限期30天破案，否则另有重处。还是什么翻脸无情。老魏，你继续打探消息，有什么情况立即来报。是。青儿，这个消息很快就会传出去，我不希望穆王府的人在任何场合肆意多言。好。此案一出，蒙大统领处境堪忧，我是否需要进宫为他求情？进宫求情暂无必要，我担心的并不是蒙大哥目前的状况，而是整件案子日后的发展。日后的发展？没错，皇上并不会因为这一件案子就怀疑蒙大哥统领禁军守卫宫城的能力。兄长是担心如果蒙大哥30日内破不了案，罪名会加重。若旧案未破，新案又起，皇上对于蒙大哥的信任便会越来越低，这才是我真正担心的。凶手到底要干什么？凶手作案的动机现在难以断定，或许是为了挑战皇权军威，又或许是想要试探禁军的防卫，以备日后的行动，或者就是冲着蒙大哥去的。但不管是出于什么目的，他们必然还有后手。从目前的情况看，最有可能的目的是要减弱皇上对于禁军的信任，一旦削弱了禁军，便有机会可以控制宫城。最想控制宫城的必然是离权力中心最近的人，太子和誉王。没错，两者其一。只是誉王现在手上没有军方的心腹，就算把蒙大哥拉下马，他也没有人可以接替。但是太子手上是有人的，宁国侯谢玉。谢玉是一品军侯，素来不设党政，深得皇上的宠幸，一旦禁军被打压，蒙大哥下了马，禁军统领的位置自然便落到了他的手上。不过什么？不过皇上也并不糊涂，不会这么轻易的就动蒙大哥的位置。怕就怕这件事情会和夺嫡联系在一起，这样就犯了皇上的忌讳。不行，我要去趟誉王府。哎，兄长。飞流，走。殿下进宫应该不会耽搁太久，想必已经在回府的路上了。苏先生再耐心坐一坐，先喝杯茶吧。苏先生难得出门，是过来拜年的？一回来就听说先生来了，
真是不巧，让先生久等了。除夕血案，殿下是否处理得过于茂盛了？先生的意思是，我匆匆赶来，就是想阻拦殿下进宫，看来还是来晚了一步。恐怕殿下已经吃了一个暗亏了。进宫去为蒙大统领求情，有什么不妥吗？ 蒙大统领执掌禁军，守卫中枢。说白了，皇上的性命都交托在他手里。现在他刚刚出了点事，殿下就心急火燎的去宫中为他求情。皇上会怎么想？是殿下明辨是非要伸张正义，还是您与蒙大统领的私交颇深呢？ 显然都不是。以皇上多疑的性格，只怕他会以为殿下想借此机会，拉近与蒙大统领的关系，以便日后为你所用。这可不是什么好事。内奸被杀一案，目前来看对殿下并没有什么影响。可您是否想过？ 事态一旦继续发展到了不可控制的局面，宫里继续出乱子，可是禁军依然束手无策，结果会怎么样？陛下会怀疑蒙挚已控制不住局面，无力护卫宫城。蒙大统领一向不设党争，只效忠于皇上一人。一旦他被撤了，殿下的手上根本没有合适的人选可以接任他的位置。 可是东宫那边，宁国侯谢玉，朝廷六部的损失日后可以慢慢的弥补。尚书之位的补缺，仍有争取的余地。可一旦禁军统领的位置被谢玉拿了去，恐怕殿下以后的日子就没那么好过了。 请先生赐教。